好好吃哦，甜口子。因为它这个肉放久了有点冷，但是这个皮不硬，梗啾啾的，好好吃哦，很有嚼劲。哇，它这个肥肉真就是入口即化，瘦肉也不会柴，一丝一丝的纤维感，别看那个肉白不拉丝的，特别入味，酱也不齁咸，味道刚刚好。它这个皮像在嚼牛蹄筋似的，梗啾啾的，还挺好吃。